7月29日，香港警方通报，警务处国家安全处于当日下午拘捕三男一女，年龄介乎16至21岁，均报称是学生，涉嫌违反香港国安法分裂国家罪。这是香港警方国家安全处首次依据香港国安法的主动执法行动。香港警务处国家安全处高级警司李桂华当日晚间会见传媒时表示，被捕人是与最近在社交平台上成立的港独组织有关。有消息和调查显示到呢，有一个团伙就近日呢就在社交平台入面呢就宣布他们成立了一个的以主张香港独立的行动的组织的。他们这个组织呢，他有他自己的纲领的，包括了呢他说是要建立一个香港的共和国。第二就是说呢是不设底线地去一个斗争。第三呢，他是团结一个的香港所有的独立派呢去进行这个的行动的。除了纲领之外呢，他亦都有一些宣言呢是呢煽动是其他人呢是加入他们的行列的。在行动中，警方检获电脑、电话、文件等证物。警方未披露犯罪嫌疑人的身份，但有消息指当中包括港独组织学生动员前召集人钟汉林。警方称，拘捕行动是根据香港国安法分裂国家罪第20条及第21条，一经定罪，最高可判处10年以上有期徒刑至终身监禁，呼吁市民切勿以身试法。